兄弟们，我所在的位置是位于广东省建阳市的揭西县。这个城市非常低调，可能很多兄弟都没听过，但它却享有中国天然氧吧的美誉。揭西县不仅空气负氧离子高，空气质量全国遥遥领先。这里的生态资源丰富且独特，宛如镶嵌在南国大地上的一颗绿宝石。就这么个小县城里，竟然藏了15个瀑布，这里真的可以称之为人们休闲度假的后花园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在这么原生态的地方，会不会有寄物？抱着好奇心，我带上大黄还有我的装备，前往其中一个瀑布一探究竟。没想到一来就解锁了一条寄物石斑鱼，还跑了一条寄物游到对岸去了。于是我乘胜追击，让我喜出望外的是，我游到对岸真的发现了好多条寄物。可是我在这里连续搞了一整天都没有搞到它，我想应该是阴天比较压抑，一不开口。所以我们两兄弟商量了一下，等明天天晴了我们再过来。好，兄弟们，时间一晃啊，又来到第二天的一大早了。这个阳刚啊都没有完全出来，你知道吗？我已经搞几乎搞了好几天了，这福字都搞出来了。今天我和我大哥就静悄悄的下去。OK， 现在一大早，我们先在这里搜索一下，搞不好就有口。啊！怎么刚刚从天上突然就掉了一只鸟下来不？你看，还活着。哎，大哥，你怎么站起来了？我想戳一下你的。你怎么了？受伤了吗？啊？什么鸟啊？嘿，来，我们先把它，现在这石头太烫了，今天很热，我们把它抓到这个阴凉的地方，摸一下啊，没事啊，不要咬我啊。这么乖吗？好，估计是缺少营养，很难受。我随便搞点这饵料，因为底下有很多什么玉米蛋白啊什么的，给它喂一下，看它能不能振作起来。我去开点饵吧。OK。现在给它喂了很多饵料了，现在把它放在这里。好好休息，我先过去对面搞寄物，回来再看看你。在那打了一早上，一个口都没有啊！但是我们4号不要慌，我们依然穿着救生衣游到对面去看一下怎么个回事，好吗？搜索一下那个边边角角，搞不好就有惊喜。好，兄弟们，我又从对面游过来了。今天呢，我们的动静一定要小一点，因为可能昨天就是说话太大声了，那个鱼很谨慎，毕竟是条寄物。首先我们准备了根路亚杆，然后这里有 VIP 几个，还有这个鬼不知道是什么，还有这个虫子，水面系的，还有亮片。我们第一步就先用这些所有的在这个整个水面给它搜一下，看有没有。那我们第一步呢，先搞一个这个水面系的鬼东西，搞不好我们第一杆就能解锁。那么现在废话不多说，直接开搞。水面系暂时没口，我们用 VIP 托底试一下。你们看见没有？这个是小苍蝇，模仿那个昆虫从上面掉下来，它在那飘啊飘啊，那个鱼顶不住它的诱惑去接口。我们再拿这个东西试一下，听说那个鳟鱼顶不住它的诱惑。打路亚至少抛了500、600竿，每一平方我都搜索过，就是没口。那个所有的假饵都用过了，也没口。但是我们4号不要慌，那这里有很多垃圾。那正所谓钓鱼佬不走空，哼，我们捡几袋垃圾扛上去吧。因为遗留在这种无人之地，我们不清理的话，那它可能我们离开这个世界，这垃圾还在这里，好吗，兄弟们？那么现在废话不多说，先捡2袋回去再说。这个水要倒掉，要不然等上山的时候啊，很累的我。你们看，这上面有个山洞，搞不好有宝藏，走上去看一下。哎，宝藏就没有，垃圾一堆。你们看这水位，
从下面冲到这里来。如果是雨季，一定要小心。你别以为你站得高没事，你看一下这个垃圾飘到这里面来了，你可想而知，你站在这上面，离水面感觉有30-40米，你都没有用。一旦洪水来，那就是真的就是生命很脆弱的。所以在雨季出来游玩的时候，大家一定要注意天气，周边城市的有没有这个下雨啊、暴雨什么的，因为上游你也不知道是哪个城市。这里还有一瓶农药没开的，你要是倒到这个水里面去，真的是不堪设想啊！我们给它倒到那个里面去吧，让它慢慢稀释吧。清洗一下，你们太臭了，这个。OK， 搞定了。现在就剩下这些户外煤气罐啊，我们就不带走了，因为它这个是铁啊，也是地球的元素之一，看见没？它会慢慢的腐蚀，所以我们不用担心。另外呢，它好几罐都有气，你看，有很多气。我怕它这个现在密封吧，嘣炸了吧啊！特别是这个，它已经鼓起来了，很危险吧？这个运到山上的磕磕碰碰，真的容易炸，就不好。孩子都快出生了，等下没必要。我们就带了3个袋子啊，都已经捡满了。沿着岸边呢，我们也捡了2袋了。现在唯一的困难呢，就是要运到那个山顶，这个可能一次搞不定，可能搞2次、3次。另外，关于这下面的巨物呢，就是等我老婆生了孩子。满月了，然后我有时间我再过来搞它。你放心，我必须搞上它来。如果我搞不上这里的巨物，我就不姓常，好吗？那我们这废话不多说，过去了。哎，走，高里头，高里头。高里头，好，兄弟们，看我给你们表演一个后空翻。嘿嘿，开玩笑，我这么大主播，万一凉了，我的200万粉丝何去何从啊？那进水了，现在先放一下水，要不然扛不上去啊。我刚刚游过来，这只鸟就飞走了，剩下一坨毛啊，留给我做纪念吧，往那个瀑布上面飞了。好，姐妹，我们接着放水的功夫，我们还有一个袋子，我们去这个周边走一下，看还有没有啊，别浪费了。啊，你们看啊，这些垃圾啊，有啊，在这里露营的，丢的到处都是，还有什么沙茶酱。如果人人都像你们这样的话，你们还会来这里露营吗？还会有这里的好山好水吗？啊，各位大哥，你看，什么都有。这些呢，都是来这里看瀑布、热爱大自然、热爱生活的人留下来的。大哥啊，你热爱大自然，你现在狠狠地踩他一脚，你以为你们丢在这里的垃圾，时间会冲淡它们吗？说句难听的，当你们离开这个世界的时候，这些垃圾还在这里，这是一种不负责任的行为。你至少自己制造的垃圾自己带走啊，放在这里谁丢啊？你就在大城里面还有环卫工帮你扫呢，啊？这不是留给谁啊？留给你孙子啊？喂，不行，咱被你占便宜了啊！反正你不能这样子啊！大伙，你是不是觉得很好笑啊？你是不是想笑？你不要笑我跟你讲哦。哎，这傻狗！然后刚刚我们捡了条绳子，因为这个山呢很高啊，爬上去啊，所以我们就给它绑起来，然后给它挑上去啊，这样子的话就能事半功倍。大哥，你说是不是？啊？啊，他就是。最后我跟我大哥啊，在这里再打个卡，看。耶！哎，轻松多了吧？嘿嘿，走。接下来就是漫长且艰巨的一条山路，差不多可能要走40分钟。因为挑的东西比较多。没有
什么能够阻挡你对自由的向往 OK， 再来一次，顺便拿个手机，走。哎，走了，大哥，别发呆了。也曾感到彷徨，当你低头的瞬间，才发觉脚下的路。走。哎，已经扛了2袋上去了，好累啊！这你能不能听到你的心跳声？现在，哎呦，哎，很快了，这2袋先放这里，不管它。这里平一点，这里平一点，休息5分钟，我们再下去扛另外2袋。我们先一口气给它干上去，我朝后面。有冰箱，冰箱里面有可乐，走。完了，车辆是在下面的2个人。然后我们下去。车门开了，兄弟们。车载冰箱里面有冰镇可乐，来，兄弟们。把呀喝来。眼泪都感动出来了，太爽了！就是你人累到极限的时候，来一杯可乐，这种爽啊，用金钱都买不到的吧，兄弟们，来，把呀喝来。OK， 兄弟们，爽完了，我们就要装车了。老婆真的快生了，今天就是预产期啊，等不了了，好吧。上，好，兄弟们，今天天假，回去送老婆去医院生孩子。拜拜，这个继父我迟早会过来搞他，好吗？